自家阳山顶，好冷哦。这一段我们要跑上雪山主峰了。 我还没能见，手套都到了，都到了。手套在第一站，上面那边就是最高点啊。对啊。清晨2点，我们从3.1K 营地起登，历经3个多小时，抵达自家阳基峰点。紧接着，我们将前往自家阳最高点，先吃点东西，看看日出后，再继续往雪山主峰前进，预计3个多小时左右抵达。 而因为搭车接驳的关系，撤退时间则抓在早上10点。若10点前有任何状况，则选择不登上主峰撤退。哦，好美哦，这里超美。这里超美，快上来，很美哦。没有，等一下哦，准备咯，不准出来哦。我准备一下。 来！这角度比较好看啊。可以啦，可以啦，刚好光对。提早出！偷跑！赶快上去了！我跟你讲，让你们走太慢了吧。太阳出来就不冷了。万丈光芒。走吧。 走！哇，太幸运了！是这样算的吗？原来我们这么高。雪山主峰。 菜啊！对啊，你是要泡菜炒肉，还是泡菜？还有，赶快吃一吃啊！泡菜锅，赶快吃一吃啊！还有啊，谢谢。我好像总共只带2000，你带2000块？哎，不是啊，带2000，然后没用。上面没有 7吗？可以跟游客买啊。进来真的比较温暖。那时候我们就要拥抱在一起。没有一点温暖都没有。男人之间的友情，令人鼻酸。还流鼻。回神的感觉。你回血了吗？我也回血了。就是走有感觉。哦，我吃到1罐了。我们去学组。那你们还要上学组再学吧。对。什么喝什么？哦，有人的包丢在那边是谁的？西瓜。哦。真吹，壮大哥的酒。自家阳大山通往雪主的路线虽然只有短短的5公里，然而山河图记载这段单趟的时间就需要耗费近7个小时。再加上这段路在雪东县开发后，以鲜少人走与维护之下，建筑长得高大挺拔，前进时要用手稍微用力拨开才得以前行。在行走期间记得头要低低的，否则可能会被调皮的建筑戳到眼睛。以前有过1次的经验，真的超痛。还有一点特别要注意的就是行走这段的时候，队伍间的前后距离要保持适当，否则前方拨开的建筑回弹打到也是蛮痛的。很幸运的我们这趟行程天气相当的好，清晨也没有入水，所以走在期间还蛮舒服的，不用很可怜的在山上游泳。哦，对了，这个说法是山岳界常说的话。因为箭竹林上头常有露水或雨水，因此穿梭期间全身都会湿哒哒的。行走时更因手要不断的向前拨，动作就如游泳般，
所以才有在山上游泳的说法。现在都走在这种建筑草林堆里，然后我们要先下切，到谷底之后，就会到我们目标那里。哦，出来了，大草原。登山步道，大草原，那里我们的目标，后面都是建筑草堆，非常的寸步难行。啊，我看一下。很不错，8.7K 大草原，爽啊！很不错，玉山建筑，但跑起来还是蛮喘的，氧量太低了。好，还要进到游泳地段。无止境的游泳，又钻出来了，就是这样一直钻，一直钻，一直钻。这边视野开阔了一点，封闭地形，这个会一直向前行驶，所以走这边的时候要小心。好美哦！天哪，那么美！森林界限，东方门草，登山建筑。在前面。靠山壁哦，下面不好走，走上面那个树干那边左边，绕上来之后沿这条上来 ，right。好。
从这边接上来。对。好。我被吃了。哎呦，咬人猫哎！哦，好刺哦！这边草会刺人哦。对，然后咬人猫也不要摸到。这一段应该都会多少被刺到。多少都会刺到啊！就你轻轻碰一下也很痛啊，多少都会刺一点点。咬人猫不要摸到哦，那个才是跟噩梦的东西。玉山鸡，好多吃的。哇，好大的白骨母！都可以啊，喜欢哪一个就走哪一个。铁山好美。休息时间，在黑森林走一半了，到了，剩下最后只有2公里吧，还有半条命可以走。HP 还有一半。要留点 HP 下山。耶，中午2个，然后2.5K， 回去还有12.5K， 走吧，走吧。哦，他们在干嘛？又偷笑。好像童话故事哦。是啊，龚先生。麦当劳，你这样说到听到。对。那么硬。走啦走啦，卖龟了啦。有吧？我想过这独木桥。对啊，偶尔还是要翻一下地图说，这边很乱。独木桥，独木桥，独木桥。明明就走这边。上来上来，我看到布条了。
你就走上来啊。你那边可以切上来吧？这里有布条啊。你刚刚就要从那个独木桥走过来。我完全不敢一个人走啊，我就会走失。走失儿童。好，follow me。哎呦。What are you talking about? 啊！到了。嗨。30步路线，非常的累。好，我上去。走就对了，不用想太多。觉得背包重的。觉得背包太重了，有些东西用不到的，先放旁边。我不要。后面怎么要带着？其他人就我要全部上去。换的啊。这些放旁边。我是习惯都背着了。我也习惯背着。有始有终。那你可以少背。省力一点啊。这边怎么上去的？哦，看到了，踩点。大大，这个10步是以前人一定要走的路线，超累。前面还有人，慢慢拐上去。然后这里是一片柏木林，很漂亮的。上面也是。等一下我们会钻出去到雪山主峰。加油吧！这一段。我们要爬上雪山主峰了，这是最后一段碎石坡，大概要走，可能20-30分钟左右，就可以到那个上面那边有人那边，我们就到雪主吧，先上去喝宫顶罐，太辛苦了，然后走这边真的要带 GP 叉，这个轨迹一定要一直看着，布条有时候会消失。所以走这边最好早点来，太晚的话就不要走了。如果你走到这边已经超过10点，建议你就要回程。当然，如果你是重装的话，你是要上去，可能去翠池睡。这段路非常的不好走，然后沿路的赤膊、玉山，
玉山记，还有这个小货，还会刺人，还有咬人猫，还会刺人，所以走这边要小心，最好可以戴个手套啊，戴手套比较好。终于看到路牌了，我刚刚走错路，路超难走的路，那是山羊，超多山羊大便，那是山羊走的路。啊，上去了，剩500公尺，走上，可能还有250吧。没关系，慢慢来。哦 ，nice view。这个是要穿过它是吧？太辛苦了。Hello，恭喜恭喜！那，他比出胜利的手势。等下来大河道了，成功！等下来大河道了。西瓜来喽！86，可以站在那边下一下，先走到87。看主播。录影吗？要不要再一次？再一次好了。再一次。你们没有默契。跳完要讲什么？然后跳一下，然后知道了，是水山对，我们只要会沿路跳下去，就是这么简单。水山主办就是这么简单。水山主峰到了就是这么简单。脚下来没有，然后就拍手，然后就拍手，就拍手。因为太多人讲会有点乱。好，那一个人讲就好，你讲就好。好，先讲，你之后跳也可以。好，准备1、2、3跳就好。 1、2、3，跳！雪山主峰到哦，就是这么简单。我已经剪这个，我还没能选，你该走，你小心。看到了，那4家羊。到那边就到啦。啊，哎，又要跳一下是吗？跳一下，然后在对面山头。这样这边跳一下是吗？哎，我们又到这边。我们又到对面山，就是这么简单。原来爬山就是这么简单。下一个 slogan。我老的中一梗。可是就很有趣啊。 如果你要下的话，最好跟前一个人距离拉长，因为你有可能会把碎石引到下面，那小石头可能会撞大石头，所以可能会击伤到你的伙伴。所以你要去看你前面这边有没有人，然后决定你要怎么下。那下的话，如果会胖的话，就是蹲低，慢慢走就好。好，接下来继续下
去了。从 3.1K 登山口登上雪山主峰，总共花费7.5个小时，爬升约莫是2600公尺，而回程则花费5个小时，很累却很值得。有够白目的，玉山圆柏组成的白木林，即使失去了生命，却仍雄伟伟、气昂昂，像是战士般的站着。印象最深刻的就是黑森林段，高大的树木搭配绿意一片，宛如童话般。虽然路基稍微不明，蛮容易迷路的，中间还不小心走错路，下切一段往水源的路段，甚至好几段被带刺的植物刺得哇哇大叫。但在如此艰辛背后，也让这片美丽显得更加弥足珍贵。你好，快到剩300，加油！很喜欢爬山这项运动，虽然过程很艰辛、很辛苦，走的脚很酸、很累，肚子也时常发出惨叫，但走的每一步都能越来越靠近目标，离山顶越来越近。过程中会与内心不断的对话，然后会发现自己可以如此的坚强，会发现自己没有想象中的脆弱，会发现自己可以的，没有什么可以难倒自己。然后在登上山顶的那刻，在美景与成就感之下，获得发自内心的感动。除了感叹大自然外，会感到活着真好。感谢有机会与强友共同参与，相信未来我们也会持续下去，在安全第一的前提下享受着。